不能说可以全部都这样，真的说是万一在我们现实里讲，就是他今天就是断掉，老板来，我来看我们今天是，对呀，断掉来看看我们，然后就这样子啊，他今天是八段，断的，怎么着？在六月份呢？啊，他就是跳起来，跳起来发球落地以后，那个脚步一落就断，哇，就断了，对呀，就断了。像上次那个日本女生有没有很疼啊？是啊，就断了。他们说啊，脚踝扭伤，就现场的时候分析。我说儿子说阿姐就算了，结果停了两天，大哥就没几个功夫，真的阿姐就断了。你到那个地方是一看就知道。就我吧，哎，阿姐，你这楼上受风了？对，越南我，表演很好。对啊，你接我头发。这老婆都怕死，怕死，怕死，你那么年轻，他在怕。我老婆看起来更年轻，更喜欢了，现在每天。他老婆是他女儿了，他女儿是他生的，就是。这是好小啊！所以，然后外面都是你老婆。